小牛电池闪灯还滴滴报警，你是不是也碰到过？来看正确的处理方式。这是小牛 N1 经典款的复刻版 NL 60伏26安时的电池，现在能听见报警声，不能充电也不能放电，闪灯。然后连接电脑，我们可以看到提示的是电池电压不均衡。第11串的电压过低啊，总的压差达到了 0.5 以上。小牛就是达到 0.5 伏以上以后，它就会保护，不会输出，也不能充电。现在我们就把这个 NL 的6026的电池拆开看看。可以看出来，电池盒的主体是由铝合金依次压铸的，这个强度还有它的散热效果肯定比 N1 和 N1S 的塑料外壳强很多。因为这个电池的毛病是电芯有问题，它存在自放电，我们要换电芯，所以说第一步还是要把保护板拆下来，先拔排线。拆电芯这一块我们要加速播放了，因为它的工艺明显比 N1 的工艺复杂了很多，也难拆了很多。刚才我们看到的应该是第11串，第11串应该是在正极的这一边，前边9串，后边8串，所以说第11串应该在这一摞，我们只需要把这一摞套出来就行。接下来就是把第11串所有负极的链带全部切断，然后测量每一颗电池的电压。我的电压表可以精确到小数点后4位，把存在自放电的那颗电池找出来，做好标记，静置一段时间以后再来确认一下。我们经过一段时间的静置，我们再来测一下这个电压。3.5817 5818 5818 5819 5821 5821 5822 5821 5821，就是非常不稳定，一直往下掉啊。就是因为这一颗它有自放电，其他挨着它近的，然后电被抽的会狠一些，离它远一点的呢，反弹以后呢，电压会高一点，这属于正常。就是我们找到这一颗它是损坏的，这就是关键。然后就把这个坏的电芯给掏出来。给大家看一下我们要更换的这个电芯 F1B 是福斯特，就是过去的长江2600毫安时。测一下这个内阻18 17点多，电压 3.63 伏，跟刚才的 3.58 伏非常接近啊。原来的这个电芯是一尾2600，我们现在也测一下这个一尾的内阻是多少。22，这一尾的内阻21、22，我这个是18，我这个比他这个好，然后就可以更换了。
我们现在设置一个目标电压是 4.12 伏，对刚才更换过的这一串进行单独的补电，启动。现在我们已经补好电了，那就开始往回装。我感觉我这个水平在大师和不大师的中间。哎呦我的妈！就凭我这么努力成为大师的话，不会让你们失望。无非大师都是吹出来的，但我现在吹的水平慢慢的也在提高。但是我吹点也有资本，水平在这摆着呢。我们最后来插各种排线的插座，先后顺序一定是最后插这个信号采集线，其他的像温控的先插。总结起来的话，这款电池并没有缩水，它的用料、选材和工艺都在提高。电芯的话，用的也是国产里比较好的电芯，虽然跟过去的三洋和松下好像差一点，但是比 LG 可强不少。我们分2次对更换电芯以后的电池电压进行查看，间隔大概1天吧，然后几乎没有掉电压。我忙活这半天就是想要您的点赞和关注，感谢观看。小牛电池闪灯还滴滴报警，你是不是也碰到过？来看正确的处理方式。这是小牛 N1 经典款的复刻版 NL 60伏26安时的电池，现在能听见报警声，不能充电也不能放电，闪灯。然后连接电脑，我们可以看到提示的是电池电压不均衡，第11串的电压过低啊，总的压差达到了 0.5 以上。小牛就是达到 0.5 伏以上以后，它就会保护，不会输出，也不能充电。现在我们就把这个 NL 的6026的电池给拆开看看。可以看出来，电池盒的主体是由铝合金依次压铸的，这个强度还有它的散热效果肯定比 N1 和 N1S 的塑料外壳强很多。因为这个电池的毛病是电芯有问题，它存在自放电，我们要换电芯，所以说第一步还是要把保护板拆下来，先拔排线。拆电芯这一块我们要加速播放了，因为它的工艺明显比 N1 的工艺复杂了很多，也难拆了很多。刚才我们看到的应该是第11串，第11串应该是在正极的这一边，前边9串，后边8串，所以说第11串应该在这一摞，我们只需要把这一摞套出来就行。接下来就是把第11串所有负极的链带全部切断，然后测量每一颗电池的电压。我的电压表可以精确到小数点后4位，把存在自放电的那颗电池找出来，做好标记，静置一段时间以后再来确认一下。我们经过一段时间的静置，我们再来测一下这个电压。3.5817 5818
5818、5819、5821、5821、5822、5821、5821，就是非常不稳定，一直往下掉啊。就是因为这一颗它有自放电，其他挨着它近的，然后电被抽的会狠一些，离它远一点的呢，反弹以后呢，电压会高一点，这属于正常。就是我们找到这一颗它是损坏的，这就是关键。然后就把这个坏的电芯给掏出来，给大家看一下我们要更换的这个电芯 F1B 是福斯特，就是过去的长江2600毫安时。测一下这个内阻17点多，电压 3.63 伏，跟刚才的 3.58 伏非常接近啊。原来的这个电芯是一尾2600，我们现在也测一下这个一尾的内阻是多少，22，这一尾的内阻21、22，我这个是18，我这个比他这个好，然后就可以更换了。我们现在设置一个目标电压是 4.12 伏，对刚才更换过的这一串进行单独的补电，启动。现在我们已经补好电了，那就开始往回装。我感觉我这个水平在大师和不大师的中间。哎呦我的妈！就凭我这么努力成为大师的话，不会让你们失望。无非大师都是吹出来的，但我现在吹的水平慢慢的也在提高。但是我吹点也有资本，水平在这摆着呢。我们最后来插各种排线的插座，先后顺序一定是最后插这个信号采集线，其他的像温控的先插。总结起来的话，这款电池并没有缩水，它的用料、选材和工艺都在提高。电芯的话，用的也是国产里比较好的电芯，虽然跟过去的三洋和松下好像差一点，但是比 LG 可强不少。我们分2次对更换电芯以后的电池电压进行查看，间隔大概1天吧，然后几乎没有掉电压。我忙活这半天就是想要您的点赞和关注，感谢观看。小牛电池闪灯还滴滴报警，你是不是也碰到过？来看正确的处理方式。这是小牛 N1 经典款的复刻版 NL 60伏26安时的电池，现在能听见报警声，不能充电也不能放电，闪灯，然后连接电脑，我们可以看到提示的是电池电压不均衡，第11串的电压过低啊，总的压差达到了 0.5 以上。小牛就是达到 0.5 伏以上以后，它就会保护，不会输出，也不能充电。现在我们就把这个 NL 的6026的电池给拆开看看。
可以看出来电池盒的主体是由铝合金依次压铸的，这个强度还有它的散热效果肯定比 N1 和 N1S 的塑料外壳强很多。因为这个电池的毛病是电芯有问题，它存在置放电，我们要换电芯，所以说第一步还是要把保护板拆下来，先拔排线。拆电芯这一块我们要加速播放了，因为它的工艺明显比 N1 的工艺复杂了很多，也难拆了很多。刚才我们看到的应该是第11串，第11串应该是在正极的这一边，前边9串，后边8串，所以说第11串应该在这一摞，我们只需要把这一摞套出来就行。接下来就是把第11串所有负极的链带全部切断，然后测量每一颗电池的电压。我的电压表可以精确到小数点后4位，把存在置放电的那颗电池找出来，做好标记，静置一段时间以后再来确认一下。我们经过一段时间的静置，我们再来测一下这个电压。3.5817 5818 5818 5819 5821 5821 5822 5821 5821，就是非常不稳定，一直往下掉啊。就是因为这一颗它有置放电，其他挨着它近的，然后电被抽的会狠一些，离它远一点的呢，反弹以后呢，电压会高一点，这属于正常。就是我们找到这一颗它是损坏的，这就是关键。然后就把这个坏的电芯给掏出来。给大家看一下我们要更换的这个电芯 F1B 是福斯特，就是过去的长江2600毫安时。测一下这个内阻18 17点多，电压 3.63 伏，跟刚才的 3.58 伏非常接近啊。原来的这个电芯是一尾2600，我们现在也测一下这个一尾的内阻是多少。22，这一尾的内阻21、22，我这个是18，我这个比他这个好，然后就可以更换了。我们现在设置一个目标电压是 4.12 伏，对刚才更换过的这一串进行单独的补电，启动。现在我们已经补好电了，那就开始往回装。我感觉我这个水平在大师和不大师的中间。哎呦我的妈！就凭我这么努力成为大师的话，不会让你们失望。无非大师都是吹出来的，但我现在吹的水平慢慢的也在提高。但是我吹点也有资本，水平在这摆着呢。我们最后来插各种排线的插座，先后顺序一定是最后插这个信号采集线，
其他的像温控的先掐。总结起来的话，这款电池并没有缩水，它的用料、选材和工艺都在提高。电芯的话，用的也是国产里比较好的电芯，虽然跟过去的三洋和松下好像差一点，但是比 LG 可强不少。我们分2次对更换电芯以后的电池电压进行查看，间隔大概1天吧，然后几乎没有掉电压。我忙活这半天就是想要您的点赞和关注，感谢观看。小牛电池闪灯还滴滴报警，你是不是也碰到过？来看正确的处理方式。这是小牛 N1 经典款的复刻版 NL 60伏26安时的电池，现在能听见报警声，不能充电也不能放电，闪灯。然后连接电脑，我们可以看到提示的是电池电压不均衡。第11串的电压过低啊，总的压差达到了 0.5 以上。小牛就是达到 0.5 伏以上以后，它就会保护，不会输出，也不能充电。现在我们就把这个 NL 的6026的电池给拆开看看。可以看出来，电池盒的主体是由铝合金依次压铸的，这个强度还有它的散热效果肯定比 N1 和 N1S 的塑料外壳强很多。因为这个电池的毛病是电芯有问题，它存在脂肪链，我们要换电芯，所以说第一步还是要把保护板拆下来，先拔排线。拆电芯这一块我们要加速播放了，因为它的工艺明显比 N1 的工艺复杂了很多，也难拆了很多。刚才我们看到的应该是第11串，第11串应该是在正极的这一边，前边9串，后边8串，所以说第11串应该在这一摞，我们只需要把这一摞套出来就行。接下来就是把第11串所有负极的链带全部切断，然后测量每一颗电池的电压。我的电压表可以精确到小数点后4位，把存在置放电的那颗电池找出来，做好标记，静置一段时间以后再来确认一下。我们经过一段时间的静置，我们再来测一下这个电压。3.5817 5818 5818 5819 5821 5821 5822 5821 5821，就是非常不稳定，一直往下掉啊。就是因为这一颗它有置放电，其他挨着它近的，然后电被抽的会狠一些，离它远一点的呢，反弹以后呢，电压会高一点，这属于正常。就是我们找到这一颗它是损坏的，这就是关键。然后就把这个坏的电芯给掏出来。给大家看一下我们要更换的这个电芯 F1B 是福斯特，就是过去的长江2600毫安时。测一下这个内阻，
17点多，电压 3.63 伏，跟刚才的 3.58 伏非常接近啊。原来的这个电芯是一尾2600，我们现在也测一下这个一尾的内阻是多少。22，这一尾的内阻21、22，我这个是18，我这个比他这个好，然后就可以更换了。我们现在设置一个目标电压是 4.12 伏，对刚才更换过的这一串进行单独的补电，启动。现在我们已经补好电了，那就开始往回装。我感觉我这个水平在大师和不大师的中间。哎呦我的妈！就凭我这么努力成为大师的话，不会让你们失望。无非大师都是吹出来的，但我现在吹的水平慢慢的也在提高。但是我吹点也有资本，水平在这摆着呢。我们最后来插各种排线的插座，先后顺序一定是最后插这个信号采集线，其他的像温控的先插。总结起来的话，这款电池并没有缩水，它的用料、选材和工艺都在提高。电芯的话，用的也是国产里比较好的电芯，虽然跟过去的三阳和松下好像差一点，但是比 LG 可强不少。我们分2次对更换电芯以后的电池电压进行查看，间隔大概1天吧，然后几乎没有掉电压。我忙活这半天就是想要您的点赞和关注，感谢观看。